行医人为首，治病救人，为官德在先，公而忘私。医道官途，一医一官，医人医国，正气凛然。请听长篇小说《首席医官》，原著谢荣鹏，演播阿晨。副市长李介同把曾毅请到自己的办公室，递给他一份文件，是一份关于转基因种子的报告。曾毅的眉头可就皱了起来。转基因技术是一项争议很大的高科技手段，长久以来，人们都把注意力放在了转基因食品是否会对人体健康产生不可预知的危害。从个人的角度出发，这种忧虑是无可厚非的。不过，因为文明程度的提高，再拿人体来做实验已经无法被世人接受，所以这个争议至今都没有一个结论。但是从执政者的角度来考虑，需要考虑更多的则是另外一个问题，那就是粮食安全问题。众所周知，生物基因是存在显性基因和隐性基因的，转基因种子的基因存在很大的不稳定性，短期看确实可以达到增产的目的，但随着种植次数的增加，庄稼的繁衍交配会导致种子的基因重新排列组合发生新的改变，届时新产生的种子是不是还能够保持高产就很难说了。人和动物会生出天才，也会生出天然残疾的下一代，植物也是如此。如果想始终保持高产，就必须持续使用种子公司提供的种子。在国内还没有完全掌握转基因技术之前，贸然推广转基因种子，结果只能是把粮食安全拱手送人。种子不像黄金，可以千百年不变质。三五年之后，如果你突然发现转基因技术存在缺陷，那个时候就算你想找回祖祖辈辈使用了千年的耕种，也很可能找不回来了，因为种子已经变质，无法发芽了。而最为严重的是，哪怕是局部推广转基因种子，转基因作物也会和相邻田里的非转基因作物发生繁衍交配，这种杂交所产生的结果同样是不可预知的，并且会破坏原先耕种的基因纯正和稳定性。曾毅就提出了反对意见。李市长，这个在政策上好像不允许吧？李介同笑着端起茶杯，轻轻撇着上面的浮沫。政策也没有完全禁止嘛。就连国内的大专家也说过，解决吃饭问题要靠高科技。这种事情就属于是摸着石头过河，摸对了，这河说不定就过去了。曾毅见李介同说的轻飘飘的，心里是直冒寒气。这可是关乎老百姓最基本需求的大问题，天大地大都没有吃饭大，可到了李介同这里，居然用摸着石头过河这一句话就带过去了。真要是这么简单就好了。摸着石头过河，摸对了可以过河，摸不对还可以返回来重新来过，可关乎老百姓的吃饭问题却没有重新来过的机会。你这块石头一旦摸错，身后可就成了万丈悬崖，届时要退也已经是无路可退了。曾毅再次表达了反对的态度，他说道，是不是再慎重一些？李介同见曾毅连续反对，心中有些不悦，把杯子往桌子上一放。种植转基因作物，国外早已有之，国内有些地方也在进行推广工作，效果还是很明显的嘛。
我们中华师是经济大师，耕地面积逐年减少，要想保持目前的产量已是困难重重，要实现增产可以说是天方夜谭嘛。但上面的任务已经下达，我们总不能无动于衷吧。曾毅同志，这个道理你肯定明白。曾毅没有点头，他对李介同的这个观念不敢苟同。上面有增产的要求，这是客观条件，可下面不管怎么去想办法也不能往这个方向去想，这一步走错那可就是覆水难收了。李介同又说道，要想实现增产无非就是两种途径，一是增加耕种面积，二是提高粮食亩产。就见李介同向曾毅竖起两根手指头，然后轻轻地压下一根。对于第一点，基本是没有可能了。商业用地不向耕地伸手已经是万幸了，而对于第二点，目前也已经到了瓶颈。我们的杂交育种技术已经把作物的产量发挥到极限了，至于化肥农药的使用空间也不太大了。这一次曾毅倒是点了点头，以前曾毅没有做过农业领域的工作，所以对这一块不熟悉，但到了中化市担任农委主任以后，曾毅可是做足了功课。李介同说的没有错，目前国内的粮食生产情况确实非常严峻，我们用占世界 7% 的耕地面积养活了将近世界 20% 的人口，这个难度确实非常大。以前我们的粮食还基本能够实现自给，可是随着大量耕地被种植了经济作物以及商业用地的连年增长，粮食自给程度已经降到只有90%了。但就是为了这个90%，我们付出的代价也非常大。我们只有7%的世界耕地，每年却消耗了全球1/3的农药化肥，土壤水质被严重破坏。这些情况基层干部不是不清楚，可为了保住粮食安全大局，为了实现粮食的增产，大家都睁一眼闭一眼，对农药化肥的过量使用采取默许态度。只是到了今天，靠农药化肥来实现增产的路子也已经走到了尽头。一方面，粮食价格多年不涨，农民种粮积极性也不高，大量耕地转为种植经济作物；一方面，大量的牲畜的养殖增加了粮食消耗，再加上商业和住房用地的需求，此消彼长之下，想要实现粮食增产已经变得非常困难了。李介同现在的压力非常大，在治理秸秆焚烧的事情上他已经败给了曾毅，上级压不住下级，他成了市里的一大笑话。再加上姜老来了以后又点了曾毅的名字，他这个主管农业工作的副市长突然感觉到地位和权威有些岌岌可危了。在这个情况下，李介同把目光投向了粮食增产。这几年上级一直都在强调粮食增产的问题，如果在自己的主导下中化市能够实现粮食大幅增产，那么自己这位主管农业的副市长就算是政绩显著了。土地增产就是农民增收，凭此一项，自己这副市长的宝座就无人可以撼动。就听李介同又说道，如果完不成上级的任务，到时候你我都不好交代，市里也会跟着减分呐。李介同看着曾毅显得是语重心长，到时候完不成任务，我这个副市长脸上无光，可你曾毅这个农委主任也好不到哪去，这件事儿明显对你我都有利嘛。曾毅考虑的不是这个，大不了自己这个农委主任不干就是了。
可只要自己还在这个位置上一天，就绝不容许一粒转基因种子流入中化市。再者，想要实现粮食增产，也并不是没有别的办法可想。只是李介同更加急功近利，倾向于使用立竿见影的办法，这和他强力禁止农民焚烧秸秆的思路如出一辙。曾毅便提出了另外一种思路。李市长，据我所知，近年来我市耕地撂荒的情况越来越严重，要实现粮食增产，是不是可以从这方面想想办法呢？李介同有些不耐烦，这该说的不该说的都已经向曾毅讲得很明白了，为什么这个家伙就如此顽固呢？这分明是跟自己过不去呀。他就说，土地撂荒的情况确实存在，但并不普遍，而且治理起来情况复杂，我们总不能强迫农民去种地吧，牛不喝水强按头，这也不是我们想看到的局面嘛。就听曾毅却说，只要有路可走，终归会想出解决问题的好办法。李介同眉心的肉突突跳了两下，显然已经生气了，只是强忍着没有发作。曾毅的话让他很恼火，这话分明是指我李介同慌不择路嘛。强压下心里的不耐，李介同说道，多一条路总归不是什么坏事，曾毅同志的顾虑也是有道理的，步子一下子迈得太大也不现实，慎重起见，我们是不是可以先考虑在小范围内搞一搞推广工作？曾毅就知道李介同是铁了心要上转基因作物种植了，好心规劝不成，曾毅也懒得废话，直接表明自己的态度。他就说，这件事我个人做不了主，为慎重起见，是不是请市领导集体决策？李介同就又端起了茶杯，他也不想再跟曾毅讲下去了，这本来就是没有办法的办法，如果上了市政府会议，肯定是难以通过的，谁愿意担这个责任呢？品了一口茶，李介同淡然地说道，意见不统一也很正常嘛，这份材料曾毅同志拿回去仔细看一看，等看过之后我们再做商议。李介同这话就是说，曾毅你这是小题大做，动不动就搞什么市领导集体决策。话不投机半句多，曾毅直接起身告辞。这个时候曾毅算是明白李介同为什么要写那幅字了，原来粉身碎骨指的是转基因作物这件事啊，这确实是一件能让人粉身碎骨的事情，甚至是遗臭万年，你做了这件事就别指望能留什么清白在人间了。李介同这分明是既想吃热豆包又怕烫了手，他把曾毅叫过来商量，就是想让曾毅粉身碎骨，而他却留下清白。中化市农委虽然是个清闲衙门，什么都管不到，可偏偏管着一项很重要的事情，那就是种子资质的审核。李介同做人做官做到这个程度，实在是让曾毅感到无语，这也是曾毅为姜老题字时不写这一句的原因，不怕煤炭一样的官员，就怕李介同这样外表貌似清白的石灰官员。这让曾毅想到了另一个人，那就是龙山市的副市长晏志道，同样是学者出身，同样是学而优则仕，同样都是副市长，可这两个人的差距简直是天壤之别。当初晏知道那番
不要让城市的未来被边缘化的讲话，至今想起来还都让曾毅受益良深。可李介同做事却完全没有学术官员的风度，急功近利更甚常人，简单粗暴也远胜他人。出了门，司机老张立刻把车子开了过来，本想跟曾毅打个招呼，却看到曾毅黑着个脸，老张便很有眼色地选择了闭口不言，等曾毅上车也赶紧往农委走。回到农委，车子一停稳，曾毅便下车进楼去了。司机老张从后面追上去，急急地说道，曾主任，你把文件落车上了。老张手里拿着的正是曾毅从李介同那拿回的文件。曾毅头也没回，只说了一句，扔了吧，然后就迈步进了大楼。司机老张站在楼门口纳闷地挠了挠头，不明白曾毅这到底是怎么了。他翻开文件瞅了瞅，却发现大部分都是英文，只能大概看出是讲种植的。想了想，老张也没敢把这文件扔了，决定自己先保管几天，说不定曾主任以后气消了又来找这份文件呢。这前脚回到办公室，谢亮斌后脚又跟了进来。啊，主任回来了，我给您倒杯茶解解乏。说着谢亮斌就要过去给曾毅倒水。曾毅按了按手示意谢亮斌停下，说道，你去发个通知。谢亮斌立刻掏出本子和笔，站在那儿做好了记录的准备，然后看着曾毅等着下文。曾毅想了一下，要求各区县农委种子管理站对我市市场上现有的各类种子进行重新审核勘验，对于不符合法规、质量不过关的种子一律禁止销售，没有市农委的允许，近期不得批准新种子的销售许可。谢亮斌一边记录一边想着，曾毅这通知到底是有什么意思，怎么刚从市里回来就要对种子下重拳了呢？曾毅再次跟李介同扛到了一起，只要收紧了种子的审核大权，李介同就别想玩出什么花样来。跟往常一样，在市长张卫正的主持下，市政府常务会议有条不紊地进行。今天的会议没有跟农业有关的议题，曾毅成了个彻底的听众。他和平时一样，淡然地坐在那里。议题过了一大半，也没有发表过一句言论。对此情形，大家早已经见怪不怪了。曾毅是不发言则已，一发言便是地动山摇。相比之下，大家倒更愿意看曾毅不开口，他一开口就不知道哪个要倒霉了。副市长李介同倒是针对好几个议题都发表了看法，刷了刷存在感。看看事先确定的所有议题结束，曾毅轻轻盖上茶杯的杯盖，打算收拾东西走人。刚把钢笔帽拧上，坐在首位的张卫正却说，同志们，临时增加一个议题。在座的好些跟曾毅差不多，都做好了要走人的准备，结果却听到要增加议题，只好按住性子坐在那等着下文。办公室主任秦金党此时起身，抱着一沓文件开始分发，首先是给副市长们。李介同拿到文件只看了个标题，脸色就变了变，随即又恢复如常，双手撑在桌子上，神色凝重地浏览着文件。李介同有些意外，也有些吃惊，眼前这份议题不是别的，正是农委提出的要成立农产品交易所的提案。曾毅曾经也给了自己一份，至今都被自己压在抽屉的最深处，没想到今天却上会进行讨论了。坐在那儿喝水润了润嗓子，
等大家都把手里的文件看完，张卫正咳了一声又说，材料相信大家都看了，农产品交易所属于新事物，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会场上的人不着痕迹地看了看曾毅，都选择了闭口不言。凡是关于农委提出的议题，都非常难以表态。你赞同吧？那就是和曾毅这个公敌穿一条裤子。你不赞同吧？那就等着被曾毅记恨吧。这小子是个睚眦必报的性子，不好惹呀。再说，前几天姜老刚点了曾毅的名字，这个时候你表示赞同，难免要给人一种趋炎附势的感觉。不赞同呢，又有些不识时务。哎呀，这赞同也好，不赞同也罢，都是个难以抉择的事情啊。李介同倒是想发表几句看法，可思索之后还是选择了忍着。上回关于秸秆焚烧方案的议题已经被曾毅奚落的颜面扫地了，这一次再贸然开口，搞不好又要被这小子一番奚落。很少有人能够在嘴上占到曾毅的便宜呀。最难堪的就怕跟上回一样，自己刚提出反对，省领导转眼就表态支持，这样的事情要是再来上一回，自己这个副市长可就真的干不下去了。见会场上没有一个人开口表态，张卫正的心里也很是感慨。曾毅刚到中化市的时候，谁都认为中化市将是曾毅的滑铁卢，就连管后勤的小科员都敢给曾毅难堪，垃圾桶事件搞得沸沸扬扬。那个时候有谁会想到有今天的情景呢？做了整整一屋子的市领导，竟然没有一个人对农委的议题指手画脚。能够在十面埋伏群敌环伺的情况下打出这么一种局面，曾毅绝对是了不得呀。这不仅需要一种置之死地而后生的勇气，更需要的是头脑和谋略，否则先死的就一定是自己了。张卫正在心里一番感慨，重新回到会议议题上。同志们，我说几句题外话吧。前段时间柯立县的西红柿滞销事件，想必还令诸位印象深刻吧。事实证明，罔顾市场需求而单纯靠政府主导的老一套已经不是万能的了，甚至是有些行不通了。我们不能总是等出现了问题再充当救火队长嘛。建立农产品交易所属于一个新生的事物，但我个人认为这未尝就不是一次很好的尝试嘛。改革需要大胆的去尝试，任何事情也都是从无到有的。之前我们也没有对农民进行秸秆粉碎补贴的先例嘛，可事实证明这个办法是行之有效的。会场上的人都有些吃惊，市长张卫正一上来先表明说是题外话，可这态度分明就是很支持农委的这个提议，这太令人震惊了。难道搞坏铁路规划的事儿就这么一笔勾销了吗？李介同的脸色有些泛白。如果张卫正选择支持曾毅，那么今后中化市在农业工作领域就很可能要面对另出两家的局面了。这是李介同无法接受的，也是不想看到的。就见张卫正环视会场一周，又说道，开会之前我和侦缉书记也交换过意见了。侦缉书记表示，只要是改革的就要大胆地进行探索。既然没有人发表看法，那就直接表决吧。同意的
请举手。大家一听，心里更是轰隆作响，一把手跟二把手都已经达成了一致，这还需要表决吗？别说是政府会议，就是拿到常委会上去讨论，那也是100%的通过呀。长篇小说《首席医官》今天就为您播送到这里，明天同一时间请继续收听。